日本打算在车上住到老的不婚男人，你知道夜生活过得能有多享受吗？傍晚6点30分，今年38岁的武佐春代已经准时下班。这个时间点又赶上寒冷的冬季，正常人早就往家里赶了，可春代却不一样。他每天都会开着车来到偏僻郊区里过夜，只因春代没有租房，常年都住在车上。把车停好后，春代立马回到车内，这个只有几平米的一栋小屋就是他幸福的避风港。简单休息片刻，春代便拿出厨具开始做晚餐。虽然房车内部空间不大，但得益于合理的设计，在车里安全舒适的做顿饭对他来说并不是什么难事，甚至还能使用明火，只要打开排气扇就行。在等待米饭煮熟的过程中，春代还蒸了几只烧麦以及一碗速溶味噌汤。不得不说，春代在吃这方面还真是挺讲究的。如今步入中年的春代依旧是个孤家寡人，在外人眼里他就是那个结不了婚的老光棍。可在春代看来，他从不觉得自己失败，因为从踏入社会开始就从来没有打算结婚。春代只想活出自我，宁可让年迈的父母担心，也不愿违背内心去迎合他人的期待。对春代来说，选择单身并不是逃避责任，而是一种主动掌控人生的方式。当别的男人还在为了家庭拼命奔波，春代早已开始享受属于自己的单身生活。现在春代每天下班后就回到车里做顿饭，小酌几杯，日子过得相当惬意。无论外面发生什么都不会影响他安静吃饭慢慢喝酒。吃饱喝足，春代就该把碗筷洗干净了。车内配有带下水的洗手池，使用起来非常方便。处理完这些琐事，春代便能拿出笔记本电脑开始追剧。如今的他每天都住在改装后的房车里，真正活成了自己想要的样子。没有家庭责任的牵绊，不用为了鸡毛蒜皮的小事和伴侣争吵，也不用为了养家榨干自己的最后一点精力。在春代看来，人生的意义从来不是为了别人而活，而是忠于自我，找到属于自己的节奏。不结婚不生子不加班，下班后只享受一个人的独处时光。尽管春代当下收入不高，每月也就40万日元，可没有固定的高额房租支出，完全够他吃喝玩乐。直到凌晨12点，春代才会铺床洗漱睡觉。睡觉的地方依然是车里的这个小角落，铺上垫子盖张被子就能睡。毕竟住在车上一切从简，这样也方便收拾。唯一的不足就是空间太小，翻个身都有点困难。但对春代来说早已习以为常。第二天早上7点，春代就会准时起床。接下来他收好床铺，会简单弄个早餐吃完，才驱车返回市区上班。至于未来，春代直言也早已有了打算，那就是在车上住到老，直到再也开不动为止。这个计划或许听起来不太现实，但至少在当下，春代对此深信不疑。除非哪天他自己改变想法，否则谁来说都不好使。这就是日本不婚男人的夜生活。那么看完本期视频，你对这种生活方式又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